小朋友，我问你，你的人生是不是只能透过攻击别人才能得到存在感呢？这个就跟打抛肉一样，加了番茄是死罪。基本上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，又到我们星座周报的时间了。这个礼拜星象的关系呢，连我自己都被波及到了啊。有人攻击了我的村庄。这支影片我想说的是，我今天非常的不爽。就在我刚刚很开心喝泰式奶茶的时候，有人攻击了我的村庄，是在跟我开什么国际玩笑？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有人攻击了我的村庄。如果你觉得我会上演这种剧情的话，哦，珍妮佛·罗佩兹，你攻击了我的村庄，大老远跑来就是要告诉我，我攻击了你的村庄。小朋友，我问你，你的人生是不是只能透过攻击别人才能得到存在感呢？这个就跟打抛肉一样，加了番茄是死罪。基本上，我今天想说的就是，我大老远的跑来这边，就是有人攻击了我的村庄，那我觉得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嘛，他不需要这样子费尽心思。那你有想要反击吗？所以天蝎星座的朋友，这个礼拜在人际关系上面呢，要记得防范小人哦。我相信你们都知道该怎么做了啊。我真的没有时间浪费在你这种人身上。我今天就要来告诉你，我的奶可以夹手机。就这样，你的村庄就被我炸掉了。心一跳，爱就看时间啊。每一分，每一秒。有人说他的村庄被我毁了，不只是村庄，是整个城市都被我毁了。萨瓦迪卡！最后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点个喜欢，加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把这部影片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。OK， 拜。最好的报复是把自己照顾好。不是吗？晚安。